最近有收到蛮多询问，假设他是有接喇叭，然后他的语音的话，想经过耳机出来的话，要怎么设定？那就是我现在这台主机的话是有接喇叭在上面的，我再接个耳机上去。一些接上去，然后这边我们来看一下，在选项这里右下角这里会有个喇叭，我们按右键，然后音效，的话它会出现一个声音控制。通常呢，我们一般耳机再接上去的话，如果你没有额外设定，它会跳到这个耳机。那通常我们在播音乐，假设我现在开个 YT， 这个是设成预设喇叭，对。然后这个是耳机的话，我们要设定成预设通讯装置。如果说你这里没有改的话，它的耳机会变成预设装置。那声音的话，声音就会从那个耳机出来，它就会从耳机这里出来。对，所以我们如果说喇叭要播声音跟游戏的声音的话，那你喇叭要设定成预设装置，那耳机它就会变成预设通讯装置。这里再攻小声一点。那你本身如果有在用什么 RC 语音平台的话，你 RC 进去，你要再额外设定你的输出装置，你要选你的耳机的型号，嘿，这样子的话才成立。